42岁的陈小姐生活习惯非常好，却因为睡觉时常打呼，在家人建议下到睡眠门诊就医，接受胸腔检查，赫然发现左右肺均有肿瘤，已经是肺癌第4期。我平常都有固定在运动，那饮食也都很正常，所以我也不觉得我会因为这样子得这个病。因为自己不知道，都是家人说的，那只是说好像有这样子的声音。然后我才想就针对这个部分，所以才无意间才发现原来肺部这边有肿瘤。国内一项健保资料统计发现，经常打呼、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罹患肺癌的风险明显比较高。双和医院胸腔科主任李刚远医师指出，长期睡眠障碍直接影响患者的免疫系统及自律神经系统，慢性发炎状态下又缺氧，无法排出废物，身体负担雪上加霜。我们肺部的这些上皮细胞，它是属于我们身体分裂的次数快的一种细胞。当我们的细胞分裂次数越多越快，它产生突变的几率就比较高。所幸陈小姐在积极面对病情下，采取化疗搭配针剂标靶对抗肿瘤，身体已经几近康复。医师呼吁，肺癌初期并无症状，一旦发现，只要及时治疗，都有一线生机。